干干干，上，大家各自挑对手了。四宝冲在最前面，目光一扫，立刻就发现了两个和尚，一个是瘦子，看上去很普通，另一个却是心宽体胖，慈眉善目的样子，不过眼神之中却带着一丝猥琐和狠毒，立刻就选定为了目标。我来对付这个和尚。四宝扑了上去，他选定的目标便是天月禅师。天月禅师正在围观小九和瑶光仙子的打斗，打算瞅准机会敲门棍，眼角余光突然发现一道人影奔自己来了，转头一看也是个和尚，急忙摆开架势做法应敌。四宝知道能站在这儿的绝对都是强者，因此也没有留手，一出手就祭出了仙鹤灵灯，吹出菩提真火，将天月禅师围了起来。菩提真火，天月禅师也是识货的，双手在身前结成了无相结印，对着菩提真火朝着四宝手中的法器看去，皱着眉说道：五台山的仙鹤灵灯。四宝冷哼了两声，哼，老家伙挺识货的。放肆，你是五台山弟子，为何要认贼作父，为道风做马前卒？四宝也懒得跟他理论，一边进攻一边说道：总比认你这个老家伙作父好吧。天月禅师用无相结印产生的结界护住了周身，从袖子里摸出一只木鱼，当当当地敲了几下，每敲一下就有一道灵气发出，形成一个万字，照着四宝面前打去。四宝见攻势凌厉，一只手操控着仙鹤灵灯，一只手拿出了金纹薄鱼，做法要将木鱼产生的灵气吸进去。金纹薄鱼，天月禅师眼中放出绿光了，许久不见这些人间佛门法器了，小和尚，你我做个交易怎么样？哼，什么鬼？四宝皱着眉头看着他，你将手中的金纹薄鱼和仙鹤灵灯送给我如何？四宝扑哧一笑，嘿嘿，我没听错吧？你认真的？天月禅师说道，出家人不打诳语。四宝说，你给我什么好处？饶你不死。天月禅师冷笑着，哼，不然你死了，东西一样是贫僧的，贫僧有好生之德，不忍加害你。你这番话说的我服，如果不是两只手都有法器，四宝真想对他用中指数一数。其实我挺佩服你这种人的，无耻的人很多，但是大部分都是比较羞涩的，像你这种能明目张胆的无耻，还能长到冠冕堂皇的借口的人，真的很罕见的。天宇禅师脸色微微一红，冷声说道，怎么说我非得自己动手不可了？四宝假装想了一下说，也不是啊，也有个办法。什么办法？你叫我一声爷爷吧。之前觉得对方是个宗师，只是立场不同，四宝调侃归调侃，也没对他没什么不尊重。之后这老秃驴居然提出这种要求，四宝是大跌眼镜，说话也不用再客气了。放肆！天月禅师气得七窍生烟，用力跺着脚，双手合十，脱下了念珠，一边盘动着一边做法念咒，念珠顿时化成了巨大的珠子，灵光迸射。四宝心中一惊，不敢怠慢，开始全神贯注的做法应敌。而那边捉鬼联盟的成员也都各自找到了对手，小青小白见道士用剑，于是就祭出了清风明月剑，抢攻而上。他们对手是众阁派的宗主秋明子，提一口三尺剑应对着两人的进攻。小青小白曾在山河设计图里修炼过一段时间，受到广宗天师的点拨，进步非常大，得到清风明月剑之后一起修炼，再加上最近给他们的白素贞的笔记，两人现在的修为在阴阳司算是最强的了。不过他们的对手秋明子乃是灵仙排位的阐角金仙，修为极深，两人各自持剑交相呼应，一时间最多也只是能打成平手。凤溪跟灵山掌教普法天尊也打了起来，很快就不是对手了。幸好风之谷十二门徒这时候已经把山路交给了血海湾魔幡中的那些厉鬼，留下一半的人在上古邪神带领下守住谷口，不让那些守山弟子闯到山顶上来，
其余六个也加入了山顶的混战之中，其中有四个配合凤溪对付普法天尊，也不过暂时打成平手，另外两个在杨公子的带领下进攻星宿海的几位观众。建文帝手提鱼肠剑对上了明法寺方丈一尘法师，瑶光峰的峰顶陷入了一片的混战。阴司天子殿，萧逸云来到了天子殿的鹅白虎堂。说起来，因为崔府君是儒生出身的缘故，整个天子殿各个方面都带着一些文化气息。洞庭池、秋风亭、水月轩，听上去都带着一种诗情画意，只有白虎堂这个名字是例外的。这里沿用了是人间宋朝时期的一种称谓，白虎堂是军机重地，全名白虎节堂，里面只有一样东西，使节。天子殿的白虎堂供奉的不是能调动大军的使节，而是权力更大的天子使节。白虎堂有两队鬼族长期把守，拥有最高的执法权，如果有人硬闯可以直接开杀，不过天子殿白虎堂从来没人敢硬闯过。萧郎君，你这没有手谕。一个公曹苦兮兮地望着萧逸云，我来请天子使节还用手谕？萧逸云很生气，公曹拱着双手陪笑道，以前是不用，但是您老是来偷天子使节，府君大人后来就给加了这条规矩，您也知道，就别跟我这装糊涂了，这手谕就是针对您的，我要是放您进去了，回头又得挨罚。萧逸云沉吟了一下说，实不相瞒，我确实没有手谕，我要用天子使节，府君大人不知道。两对鬼族笑眯眯地望着萧逸云，神情仿佛在说，就知道是这样，差点又让你给骗了。萧逸云说，我要拿天子使节，要去调动天子殿的护卫，去救橙子。啊，少奶奶怎么了？大伙一听顿时都慌了神了，他被困在了清明界，命在旦夕啊。什么？公曹吓得浑身发颤，怒道，什么人这么不长眼？清明界的人都不长眼，所以我得去救他。萧逸云深吸了口气说，去晚了就来不及了，所以我必须要用天子使节。